大会主席，大会主席，各位来宾，各位来宾，各位各地分会主席，各地分会主席，总会总会长，总会总会长，还有一切各地教练助教，还有各地的教练助教。今天有三年的，今天晚上三年的总教练，那总教练这里越强。同时，今晚我们会产生一位赛季的总教练，就是叶强先生。我到今天晚上是到过了今晚，我就完全干干净净退开。过了今天晚上以后，我就静静的退开了。联赛就有青年联赛送出来了，要选拔青年人才。我十来多年在马来西亚互联人才，我四十多年在马来西亚训练人才，我为台积华用，为台积报警，为台积升工，为台积发电，我为台积播种，台积生存。到现在是我五月何时我历尽尽尽业尽历尽，到现在为止可以说是历尽历尽义尽。我就怕下面的修不好，所以所有个在太极帮，我必须在世界的那都有跑，看我们为谁三八幺三零幺，所有太极帮我就看，看看哪一个可以培养，我尽量培养。我就怕接下来的接班的人恐怕是练得不好，所以在四十多年里面，我不管大城市也好，山区也好，三八也好，到处都去巡视，希望找出这个好的人才来接班。我在台湾每三八都跑过，我在台湾每一个地方很偏僻的地方都跑过，全都跑完了，甚至全岛都跑完了，纽西兰、澳洲，甚至纽西兰、澳洲，三八六节给澳洲六节地方我都跑过，我就怕留人才，有人才，死了。绕我！我在这个沙巴，不对，对不起，在澳洲的这个纽西兰到处都跑过，我就怕这个好的人才流落到外国外地去，流向外流，我想弄外流，所以我有把苏格兰帮、沙巴窑、山顶窑、仙踪窑，所有外族给我看我，所以我不管。是大城市也好，三八小地方也好，每个地方都要经过视察过。现在今天刚我退休，全部送出来就是要送给所有的教练、总教练、侯军教练、大这个教练、这个助教练。现在我是要退休了，所以要选出总教练、教练、助教，还有甚至助理员等等，助理员通通产生出来了就整个培养，通通产生出来。为太极穷啊，困难怎么样？不是容易教，很难教。太极的难的地方就是因为太难了，很难教。不是容易教就别好，并不是容易的事情。我宁现在，我宁偶的偶偶的先天聪明，但我宁连偶科不去装。除了本身这个兴趣之外，还要有这个天赋，要根据心理学、生理学、物理学、心理学、思想学、脑部电能、脚呢脚太极，太极讲啊，配合以上的条件才能够栽培出一个太极的人才。我一般看太极讲功夫这么好，不要看功夫，看功夫就没有。这个太极的功夫这么好，我们不讲功夫，看都没有功夫，完全空的，变得空气一样有功夫了。应该是太极是空了，好像空气一样，那就是功夫了。跟水一样，好像水一样，跟空气一样，好像没有修理，就是太极的，那才是太极。太极就是身功，中心啊，完全好的中心有中心，中心。上面流的，我用深套的，就是太极。太极要有深根，它有步就错了。讲这个中心上面是柔的，没有讲步，没有步啊，根本是没有讲步。
也没有马步，也没 没有马步，也没有穷招，也没力，不讲拳啊。希望能够后来再多稽查，我看见我家几王，家每个朝呢，我看几百王呢，我家几百王呢，就好就赚也好呀。我到处这个奔跑，叫了几万这个学生出来，希望在几万个学生里面可以抽出几个好的出来吧。这抽的好人，我这么多个。我尽量一定好的选那个，选得出好的出来，我尽量陪着他，培养他。培养啦，从我整我一生一世，一整一整，我整心的了。啊，尽我一生一世的这个应尽的责任培养。关外之用，也好打六个擂台，六个擂台。我曾经在世界打过六个的擂台。东南亚、澳洲。东南亚、澳洲。美国我渡了。美国。台湾，台湾，打翁，但我也不能马上功夫。但是我始终不可能跟他讲功夫。没有，就讲没有的功夫，就是讲没有功夫，有都没有功夫，没有，就完全没有，什么都没有。啊，最近希望大家都晓得，不是不以太极用，不是一个力的斗力，太极拳并不是讲斗力，牛。拉没有，没有，就是空，就是空是一个字，空就在一道，空就是太极。为什么偶尔训练的空，四面的空，前后左右都是空，前后左右都是空。所以现在很多人就新加坡都羡慕我，掌握空，四面的空啊，会永远能现在的对别人。一般人羡慕老师这个空，一个四空的老人，太极也是空，老人空了。老师讲太极就是空这一个字，所以我一人啊跑百里公里，跑百里山，但是我一人来弄啊，健康是第一，啊练得好，健康的好，啊我今年是83岁的，我始终认为这个健康是第一，太极练得好，健康应该是好。健康不好啊，那是病了我就弱了我。啊，如果是健康不好的话，百病丛生，我们的健康就被它破坏了。现在能够健康，那你钱都没有用，钱能够最多是一百亿吧。一个人赚钱，没有用，赚了10亿、8亿，你用不完，没有用。用不完，结果健康好。结果还是健康好。做总统也好，做官就要。做总统也好，元首也好，健康也得求。若是没有健康的话，也是没有用。所以大家知道。就得必要啊，还是健康要紧。所以讲来讲去还是讲健康两个字。健康有健康有财富啊，有健康才有财富。什么本钱都有啊，什么本钱都有。所以应该希望各位再找鼎安路，我现在台积这个红旗表很深，我丢下我好就有也这个小心话，我讲。今年居然就站在鼎安路，鼎安路，我讲手居然也不用勉强。今年我的孙子轮到这个，任嘉伦来做主办的，我说这个是四岁助燃自然的，不要勉强。这倒没有，这勉强。这边的同学既然有这样的热忱的话，我就让他们去办。你就抬着枪来，也不来，也不来也没有用。若是没有心的话，你就是请帖请他，他也不一定会来的。他有感情一条，就是感情，有感情好，你不请他也来。若是有感情的话，老远的地方你不请他，他自动的会来。他就是精力，这就是真的感情。他一用啊，没有啥人感情啊，学不来。太极若是没有产生感情，绝对是学不来的。你太极没有兴趣就没有感情呢？若是没有兴趣，怎么会生感情呢？太极用抽过量，一来教，搞你教他你没兴趣，他也没有办法教你。太极是出于本身个人的，并不是在教，就是好的教，他是没有心学也是无用。我教量搞教书，都在太极练哪一级的？做事做人，太极对这个做事做人是很有关系的啊。搞你做人乌头蒙灰，做那些这口水心灰，没有用。这来学他也没有用。若是一个人做人啊、做事有头没有尾，这是没有用的。现在静观期，我已经换了，反正也换了，像我女婿
这六连这个叶强，叶强老师，啊，请叶强先生上来。现在全国总教练就是叶强了。现在我们要知道，我们全国的总教练从现在起就是我们的叶强先生。他过去与崩坏经历天伟话也同样的，现在听这个叶强话。你们过去听老师的话帮老师，从现在起我们听叶强总教练的话帮忙他。我女儿也十三岁时就会学，现在也五六岁了，你看也三年的年了。我的女儿从小是13岁的学习，现在是50岁的。但你跳都忙哎，卖菜都忙哎。也请这个秋美师姐上来一下吧。老师的千金，从13岁学拳。第二的，这个是第二的千金。嗯。他名黄秋梅，他的名字叫黄秋美师姐。啊，记下这样的句，这个叶强也跟我回身念，他本人叫我无赖，叫我这个秘密，叫我这个吉林猫，叫我这个谁古今。叶强总教练跟老师也是几十年了，文莱的、秘密的、吉隆坡了，他都到过，都做教过。所以他告你的呀，请教该练该进去。啊，他在教给你们，教你们再深造，记得老除了老师之外，再继续下去。读书一样，太极就好像读书一样。书稿读过，就好读书啊，岁月记过不停啊。书到用时方恨少，是遇到难的时候才知道难。到这里要讲研究，我研究。到这个时候需要研究的时候，就是要认真研究。我女儿讲，跟我爷爷来讲，记得叫为别人好，就是能爱好。我跟着我的女儿、我的女婿说，尽量的搞。为别人好，就是为自己好。为自己好，就是为别人好。我的几班拿上的各位，开会，我兄弟讲，就是各营养中找。营养路那边对太极很热心，他从教书都在好好热心，我要去营养路上，因为这个小新哦真的很信，找对了。我认为这许多分会里面，在我看的话，还是任嘉伦最热心、最热诚的。这个要提起我们的这个谢静豪同学的话，他是应该归功。今天很大的功劳，都骂很多了，都骂说耶，你让他来回回去比就7、8了。还有东马的同学来回，好多钱，他都是这样热心的，放掉他们自己的生意来这边跟老师庆祝生日。所以人看经过三边，现在向走，我就看到哪一个好。所以不管这个天边海角，你有心的话，都是会来的。那个，这个吉林号那个后脚的那个这个杨国华呢跟地窑的杨国华，杨国华先生，你决定了太极没有力，随时练太极，吃饭练太极，走路练太极，看书也是在练太极。这位是东马来的，我不借他就没有了，我不借他他就糟糕了。
所不空，啊，无所不空，全身空透，怎么样空？到处空，空掉的话，你就等于对空气打，糟糕了，一触手就坏了。你推来，我全身空，什么地方都空。啊，这就是老师空的功夫了，所以不讲功夫，讲空。讲力的话，并不是太极。所以他也都能用，空的力，专门要，偏偏太慢了。所以太极要懂得去谦虚，好好的练习练。不谦虚的话就学不到，并不是太极。希望各位再找一号，今天人已经过了一号，因为这个高人来了，他今天的这个日子过了之后，以后我的责任就放到我的女婿叶强总教练的身上。我希望叶强心为改，一因为我他本身有将才，他也因为干部，也因为就代表发展体会队的呀。他现在我看到一就换了有一品为技术，多年来阿面领导就叶强是我教他的，他跟我学的。那么从现在起，我把责任放到叶强的身上，他这位总教练在这个东马那边起了一间四层楼，为太极个人起了一间四层楼，这个是一种很了不起的事情，甚至比这一间的建筑物还要大，大了，还要大。他个人也会读，我来找会读嘛。现在变成这个太极的会所。我找三安会读，找三六六干会。就现在做36间的会所，现在把这个责任交到这个叶强的身上。所以我对我的女婿我的女儿说，好好的做，为人家好，为自己好。希望大家台积总经过台积一家拜礼，你跟我点了美，但应该你英雄都英雄投入老人到来，哇，怎么拿创台积高，怎么拿别的下传开一个境外球员，曾经跟华境外球就文化一个文化啊。你们今晚来跟我拜寿的话，是很感激你们。那么要记得老师创的这个松身动作太极歌，还有这些许多东西都是老师自己老师手里面创出来，这就是中华的文化。这个分分钟天空细化，行空四法，昆仑庄，重建六法，传前六法，都是我做的。现在怎么做这个？现在播传到全世界去。昨天也来一个信，带着顶我，我来三万人给我，我一片的，你们来带，我一个进入的信箱，进入带你们再带。早些时候大陆有信来。有300个人要向老师学，老师写信讲。我来，我没有办法。我不来那嘛。这个6月的时候会要来200。我信教了，靠着讲。要这里有没有重要的人在？以后的事情我就把交在我的这个我的女婿叶强的身上。大家谢谢各位啊！谢谢各位。希望各位加努力，健康不断练太极。希望各位努力。健康不断的练太极，只要松身五法里面都有很多东西好练了。好了，谢谢谢谢各位。好了，谢谢各位，谢谢各位。由我马来西亚黄氏太极创办人黄胜贤大师颁发。各位，现在呢，台上呢是王胜贤大师呢颁发皮带还有宝剑呢给我们的总教练叶强先生领取刚才他已经
传话的那个总教练，委任的总教练，我们请总教练叶翔先生就坐。老师就坐。啊，也请王老师就坐。